哎，你干嘛？很难喝啊！不要闹了。啊，不是啊，底下有水沟，不会怎样，没差啦。靠背哦，谁啊？王八蛋4楼那里戴帽子的，饭这外套花老子4000块，我跟你讲，你死定了啦！要上来了，4000块我赔不起，快点！你现在去顶楼，为什么要去顶楼？去就对了。电话联络，对。现在怎样啊？哎，我知道你在里面呢，你出来哦。说对不起是有屁用是不是啊？我真的没有看过像你这样乐色啦！哎，他还在那边吗？没有啊，他还没走啊。你干嘛啊？哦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今天真的知道错了。我今天绝对弄死你！不要打人啊！哎，他还是没有走啊。看来现在只剩最后一招了。哇，你现在是翅膀硬了是不是啊？撒到你点外套你就叽叽叫。哦，我最瞧不起你这种人了啦！欠揍！哎，同学，啊，才撒到一点外套你就开始甩啊！解释啊！解释啊！啊！不说是不是？有什么事吗？没有，不好意思。哇，他走了。哎，你刚刚到底发生什么事啊？你欠我4000块。